位美国朋友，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其实这个318以来的这个占领国会的行动，即将在这个礼拜4画下句点。但是我想回顾一下我们这整场运动，我们为什么会占领国会？其实有几个很重要的原因。第一个是我们看到从这个3月17号以来甚至说是在这个服务贸易签署的这个过程当中，一直到它审查过程当中，就我们发现呢，这个马政府在面对到整个服贸的议题，是完全是以黑箱作业的方式在进行那无论是签署的过程，还是在审查的过程这个资讯是相当的不透明。那基本上在这整个过程当中，有高达80%的台湾民众不了解服务贸易的内容到底是什么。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在这个上个月3月17号，张庆忠委员在这个内政委员会里面透过这个30秒的这个快速让服贸送出委员会的这个事件引发了我们占领国会的这个行动。那这整场行动背后凸显了几个意义。其实第一个，它凸显的是我们在代议政治上面的一个失灵，就是我们的在国会里面的执政党多数党。他们基本上已经被马英九总统的个人意志所绑架，那完全无视于就是广大的反对服贸的这个民意。在这一点上面，我们认为这个马总统应该负起全责。就整个服贸的这个签署的过程被签署到审查的整个过程，其实背后凸显2个很重要的问题。其实第一个是我们代议政治的制度已经完全失灵，因为这些执政党国会议员、多数党的国会议员，基本上都已经被马英九总统的个人意志所绑架，他们没有办法再代表任何的民意。那在野党的部分，他们也无力去阻挡这样一个状况。那所以实际上在台湾的代议政治的制度上面，基本上有一个相当严重的失灵。那第二件事情是，虽然这个我们认为说这是一个代议政治的失灵，但背后凸显的其实也是行政权专擅独大的一个这样子的状况。所以其实实际上，这台湾现在的宪政的体制，在这个马英九个人的这个意识底下，已经被破坏殆尽。那我想这是我们面对到的这2大问题。那整个服贸签署的过程当中，我们其实发现中国对于台湾，这整个事件当中，其实它很清楚的是为了要让这个经济的政策来去绑架台湾未来的这个发展。那所以是已经逼政或以商逼政这样的一个政治策略，中共的政治策略，实际上在服贸签署跟审查过程当中，我们可以发现，马英九总统都在遂行中共这样子一个意志，或配合中共这样的一个意志。那它会导致的后果其实相当的严重。那这一次的运动，其实我们提出了这对现在的这个宪政危机的一个反省，那也包含对中国对台湾的影响力很重大的反省。那我想这是我们这场运动里面非常重要的价值跟意义。那希望各位在美国的朋友能够继续关注这场运动。在这场运动4月10号，虽然我们会离开国会，但是这场运动还没有结束，因为马总统到目前为止还在坚持他个人的这样的一个意志。那我想我们这整场行动那政府不断的在宣称说我们这是一个违法的行为。那我必须在这里强调说，我们整个抗争的过程当中，我们都希望采取一个和平、非暴力的这样抗争的原则。那我们认为这样子占领国会的行动，实际上是一个公民不服从的行动。那在这一点上面，是因为整个国家的体制跟整个政府他们先违法违宪在先所以公民有权利去执行这样子一个不合作的运动，或是公民不服从的行动。所以在这一点上面，我们认为公民站出来参与这场运动，不应该涉及任何的法律问题，我们应该是无罪的。